大家好，我们今天要来去参加我们的恶魔岛活动，我们跟 Andy 一起塞在高速公路上面。感谢大家来参与这个我们今天的玻璃风飞行器的这个体验团。很欢迎各位今天来到台中哈，那在参加恶魔岛这个会已经从第1年就一直加入了，其实真的感谢支持啦。对啊，很高兴认识吉米啊，其实我们都很爱玩，我们最怕的是怕没有好东西可以玩。他跟着吉米这边，他的资源太强大了，太多有趣的东西啊，怎么样去营造这样的模式啊，让这些航空迷能够有这样一个空间哦，这样的一个设备可以来飞。那像今天有专业的机师 Stephen 啊，也有专业的这个航空业的厂商啊，对啊，对啊，都是我们神奇的海盗船长。对啊，都是我们神奇的海盗船长。这个缘分真的是太棒了。那这边的话，米翔这边哈，那我们主要经理的话是那 Justin 跟 Alan。那我跟 Justin，我们还有另外一家公司是米奇。那之前在恶魔岛这边我们有搭配，现在目前都还是搭配的厂商。然后还有一些比较新奇有趣的，大家比较喜欢玩的东西，比如说刚刚跟 Kobe 谈到飞镖机啊，我们。飞镖机也是卖得不错。那你们现在看到这高看光的投影幕幕，也是目前米奇啊，它所这个经销一个产品，它可以在不关灯的状况下啊，有媲美这个 LED 的效果啊，是相当棒。这样几寸？对，这个90而已。哦，这样短的距离啊，就可以产生出来。对，然后搭配这个超短焦的雷射啊，它只要摆在电视柜就好了，不用像传统投影机还要拉线拉到后面，那都会衰减的，而且整个装潢什么也都不太好搞，这个往电视柜一摆就行了。那各位团长，我们客人来一般的经营模式，我们是先会跟大家介绍座舱里面的一些开关设定，就是简易的讲一些我们用得到的一些开关设定。完了之后，我们是先设定2个机场可以体验飞行的。一般先设定是在那个中正机场，中正机场我们是做一个5边飞行，5边飞行完之后，再来我们可以去选那个香港旗的机场，练习一下手动的感觉。然后你如果中正机场想要体验那个自动驾驶的话，我们也可以开自动驾驶让你体验。玩2个机场玩的话，时间大概在40分钟左右。待会我们在里面体验的时候啊，我们请我们的好朋友来跟大家分享那个马毅眼，他戴那个耳机，让大家来试听一下，看看那个耳机的一个效果。右边这个是航向仪，航向仪的话，上面这个框框就代表我们现在的位置。驾驶杆，驾驶杆的话，左边就是往左转的话就是往左边打，右转的话就是往我这边打。然后这2个表是发动机的推力表。左右发动机，一般我们推的话，我们都是2个一起推，因为它有2个发动机，我们2个一起推。然后这个的话，我们是起落架，对。所以现在是刹车是启动的，现在是拉起来，就这样子关掉，对。然后一起推到24，对。好，推到底，推过一点没关系。推到底，5边的话，你就不要控制这个就好了。所以这个可以稍微你就这边看这边到140的时候就往后拉，就拉到15度这样。140往后带杆，然后轻轻带到15度。超过我们就往前送，就大概自己不够就往后拉一点，超过就往前送一点。我们先爬到3500，我帮你收起落架哈。斜度在10度就好了，这边10度。仰角要在10度如果转到2格半的时候，或者是2格的时候，你手就可以放开，它有个惯性会继续再转。你要等你要回正的时候，你再往反方向打就好了。好，现在手可以松手，它会继续转，有没有？
现在松手，不要再转，嘿，它是不是还在转？对对对。你就压在10度这边，嘿，这边到350的时候就可以慢慢往反方向打回来，两个对齐就是平飞，你就可以压到5度，嘿。你要玩一下自动驾驶吗？好啊，好，好，来，你松手，往前推一点，再往前推，嘿，点这个按键，现在点亮了嘛，哈，对，然后自动油门打开，你航向调到233。233，然后这个转到3000好了，高度3000好，这个航向先点亮，好了，你看飞机是在帮你转的有没有？对，它这个帮你转到233，对，然后这样就自动驾驶。对，然后这个是你的速度，你现在可以调你的速度调到200没关系。这个他比较习惯了，自动驾驶他比较习惯。我也是这么觉得。他开特斯拉。按这个。这是 level change。没有，这个是定速。哦，这定速。啊，这个是绝对速度下我们执行这个高度。哦。对。上面那个。然后你就保持在差不多自己看灯号哈，我帮你控制油门。你如果左右有比较偏的话，你就慢慢微调就好了，动作不用太大，不然等下飞机整个会偏移蛮多的。往后带一点，太低了。往右打嘿，不要打那么大，嘿，轻轻的就好了。晚上还会去吃饭的，要飞好一点。左边。好了，再往右一点。好，保持平飞，好，这样很好，来。好，机头往后带一点点。好。来拉这2个反推。来。其实现在是可以用的啦，因为没有刹车的。这边有，怎样？可以向右慢慢倾转。好，手放手，好，这样慢慢让它飘过去，然后机头往前推一点。再往后拉，不用，反正尽量试就好了。机头往后拉，手拉一下，拉机头。再往右转哦，跑道在这里哦，想办法落在这个跑道上面。再往右边转，转多一点，转多一点，好。再往左边打，左边太多了，这样会出海。这样落不下来，来往左边打。没关系。好，往右边打。没关系。好，太长了。好，往右打。来不及了啦，这个机场不好飞了。好，我拉。好，出海了啊！他坠机了。什么嘞？这太难了啦。他们叫我停一个要停车停要转弯的机车。又要香港了，对啊，那飞香港。要先转弯。对啊。哎，后面还有人吗？跟着跑，跟着小白灯跑，要转快一点，不然来不及。太大了，再往右边点，再往右拉一点，往左边打了，左边，往左
左之后再右哦哈。跑到在这边哦哈，你要水哦，再往左边打，往左边打，左边打，左边打，左边。好，慢慢来，在这个角度就好，先保持不要动，快触地的时候再往右边转一点就好了。水哦。哦，往后拉一点。好，轻轻的让它，好，这个角度很漂亮，来，轻轻的来哈。往左边打，左边。是哦。好，放手，松手，好，来，将这两个人拉起来，反推，是刹车，快点刹，来对。哦，好棒。这个真的蛮难的。刚刚教官救了很多，前面根本一整个都飞走。今天谢谢教练啊，对啊，谢谢史蒂芬，谢谢，感谢大家。我们机长最新的机长出现，也感谢那个启德机场表演的。对啊，这个不简单的哈，这隔行真像隔山一样。对啊，所以辛苦你了。还好，真的飞上去后，我们现在班飞上去之后挺无聊的。是啊，对，这个时间太长。我们在后面还有电影啊什么的可以看到爽。对啊，因为在前面我们也没有。啊，对，没有。真的没有。在看纸本，在看手册，在念书。我们很辛苦。所以有兴趣参加这一行的人也是可以，要怎么样？就先来这边先学习一下，练习一下，对不对？大家要好。对啊，因为很多人还有飞行梦，对啊，来这边圆梦，然后再一步一步进阶去这个美妙的行业，环游世界。对啊，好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